讲，导师真言在手，人人希望无穷。只要你懂星座，人际关系不出错。在12星座中，有一个星座年型又重视公正性，人送外号“中央空调”。俺黑公公，今天就带大家来认识星座界的日本一番大气天秤座。我为人人，我帮你处理这些吧。我看拍谁啦？喂，这几个给我吧，俺孙仨送过去。走的吗？有点重哦。走的。这个我来，俺通天数啦，放心交给我，我可以的。社交高手天秤座，人人的忙，爱的天数，来者不拒，常常把自嘎搞得手忙脚乱。但跟双鱼座的不懂拒绝不同哦，天秤座是路见不平拔刀相助的侠义之心，随和淡然。天公姐还主动讲要不要去吃下午茶，我和阿妹妹找到一间很棒的下午茶，好啊。3鸡巴一是明天下午可以帮我顾一下弟弟吗？我2点要去外拍。好啊。3，天公鸡2点半开会 OK 吧 ？OK。天秤座的他为人随和不计较，对所有人都是一视同仁的好，但这个总觉得已经到了软烂的程度了。选择障碍。天哪，好纠结啊！我到底该买柿干还是柿饼？想买柿干回去配中药煲汤补一下身体，但是我等一下一定会嘴馋。买柿饼的话倒是想撕碎吃都可以拿来吃，柿干直接吃的话太甜了，我想配茶。刺猬，看着我，小孩子才做选择，我们天秤座喜欢就是要全部买一来。3，我2个都想买。那就买吧。不哭哦，买好买满哦。不哭哦。凡事想面面俱到的天秤座，为了顾及每一方，很容易出现选择障碍。为什么？好啊。那我要选哪一颗好呢？果然是天秤座。别忘了订阅、分享小铃铛，讲，下次见。